是否曾经仰望星空，我想每个人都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去看这个星星。那我想从小我们看到这个星空呢，大概除了它很漂亮之外，第一个疑问就是到底有多少颗星星在那里。那当然我们问了这个问题问了很久，直到我进了医学院呢，读了这个所谓医学系呢，每天老师都教我们一些新的疾病，之后我的问题变成到底有多少疾病在那里，到底我们要背到什么时候才能把这些疾病都背起来。那所以呢，从此呢，我心里就有一个从开始读这个学校开始了，当医学生开始就有一个疑问，到底有多少疾病读了七年呢，显然不能把所有疾病都读完，只读了一小部分的疾病，到了医院呢又看到更多的疾病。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如果回顾呢，2300年前呢，《黄帝内经》这个大概是最早把疾病的这个分类呢，一个一个病把它分出来。不过当时的分法当然就是什么阴虚阳虚那这样的一个病。那么这个再晚一点点，也很早1500年前呢，这个印度的阿育吠陀这个医书他当然这是用梵文写的，他们也试着把疾病分成口干舌燥啦、面红耳赤啦等等各种分法。但是真正比较现代的分法呢，根据我的搜寻呢，是245年前这是一位发迹的这个医师，可是他是在澳洲，在澳洲发迹的，他这个毕生的这个经验累积呢，写了一个叫 Nosologia Medica 他把疾病分成2900种这时候已经略见，大家可以看到200多年前呢，我们就可以把疾病分这么多种。那么他的分法呢，把它分成10大科。事实上，这位医师其实本来是个植物学家，然后从长期观察植物呢，认为呢植物的分类等等，认为说疾病恐怕也有这种。那当时要考医生可能容易一点，就拿到这个医师执照，他就写了这个疾病分类学。那么这里面的分类呢，其实很多的病名呢，到我们现在都还在用。不过呢，它是混合了很多的症状啦、病因啊、疾病等等。那时候连细菌都还没发现我们还人类还不知道有细菌这个东西。那么真正的到国际的分法当就是全世界的共同分的第一版是100年前大概公元1900年的时候呢，有一个叫做国际死因分类，它还没有说是疾病分类，是死因分类当时呢，会死的病呢比较。当然大家比较重视那么这时候呢只有1192种疾病，那么这个主要是来统计全世界这个死因。那么到了1975年也就是距离现在蛮近的那么就叫做国际疾病分类第九版International Classification of Disease 第九版。这个第九版呢把疾病呢分成了差不多20000种那当然现在已经进到第十版它这个疾病分类大概就停留在20000种左右，所以好像我们好像有一个答案说疾病是20000种，不过就要看你怎么分疾病有很多种分法一般我们都会认为说疾病应该从病因来分就是说它是什么 原因造成的，比如说细菌造成的细菌感染，病毒造成的是病毒感染那么但是有时候也从这个致病的机转，到底它是因为血糖太低，还是内分泌不足，还是怎么样调控的问题，内分泌调控等等，还是最早的大部分都是用症状。其实我们到现在还是有很多病其实是症状，比如说发烧是病还是症状发烧其实是症状，那腹泻是病还是症状腹泻其实是症状也不是病但是呢我们常常把症状当作病 来使用，或者它是从某个器官出来那么用器官来分类。但是到了近代呢，我们疾病分类开始进到基因体的时代从2000年这个人类基因体计划呢这个发展之后呢，我们发现呢很多病呢其实是同一个基因，我们觉得它是完全不同的病，或者呢很多基因呢都调控同一个病，所以这个呢让这个基因体的研究呢从2000年所谓的人类基因初稿地图的这个初稿，把人类的32亿个这个核苷酸呢都列出来，这个序列都列出来之后呢，到现在过了13年了，其实我们越来越糊涂到底人类基因对疾病 是影响什么我们越来越糊涂，越来越不大理解另外还有一种方法，所以呢发现这个方法呢虽然是很基本的，可是呢
他需要花非常多的时间去了解。另外一种方法叫做表现体的方法，刚刚讲的基因体，然后再来是表现体。什么叫表现体？表现体就是说我们看看呢，整个人群呢到底表现出什么，比如说有多少人在什么时候发生什么样的疾病，这个就所谓的表现体。比如说气温下降，我们现在进入冬天，气温一下降，很多人就感冒，那我们就表现出这个感冒来。那所以呢，我们就做了一个从资料库去看，台湾有一个很特别的资料库叫健保资料库，可能有些人听说过。我们2300万人的这个健保资料呢，事实上都放在同一个资料库里面，所以我们就去看三年内同一个病人，在我们选了三年了，看看这个病人呢，事实上所谓的病人就是每一个人啊，除非大家从来有人从来没用过健保卡的就不在这里面了哈。那么只要大家有用过，你就是在这里面就算病人哈。那么一个病人呢，在这三年内呢，发生了多少疾病？那我们就看，也许有的人看过10次病，产生了每次看病呢，医生会给你1到5个诊断，那得到了20个诊断，有的人得到50个诊断，有人得到更多更少。那么这个诊断呢，是用 ICD-9 实验，用这个第9版的，所以事实上是有2万种诊断医生可以用的。那大家可以想象，如果这是个随机的过程，好像就是说我们去看病，医生就随便选1到5个疾病嘛送给你，那你就得到这几个码，累积起来呢就非常多的码，好几亿的码。那我们很喜欢看病，我们是一个非常喜欢看病的国家，所以我们一人呢一年是看15次病，也就是说我们全国一年大概看3亿6000万次病，三年大概看10亿次，所以10亿次呢，每一次会得到1到5个诊断，那这就是非常非常多亿个诊断，我算不出来了。我们把这么多亿个诊断呢拿来放到电脑里面，然后我们看看哪些病常常会一起发生，就有这个就有那个，发生在同一个人身上，在短短的时间内，哪些病呢不常一起发生，常发生当然我们知道这些病可能是有关，它应该分成同一类，或者也许 A 导致 B,B 导致 C, 那我们有了 A 病我们就要注意，可能要 B 病 C 病要发生，哪些病不常一起发生，这也蛮重要的，也许我得了什么病我就可以避免另外一种病，也说不定。或者呢，我们从研究 A 不会导致 B, 那么我们研究 A 就知道怎么治疗 B, 也说不定。另外呢，不同年龄不同性别它表现出来有没有什么不一样，那这个都可以从表现体的研究去看。那么最后呢，最终呢，我们的目标是能不能画一张疾病的地图，这个谁跟谁在一起，谁跟谁比较远离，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目标。经过呢多年的研究呢，多年的资料分析，我们终于画出一张好像星空的地图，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有很多星星，大大小小，我们台湾最大的星星当然就是上呼吸道感染，就是感冒，那星星的大小呢表示有多少人得到，那么星星的位置表示他们的关联性，越关联的越近，我们最后终于算了很久呢，花了很多电脑的小时呢，终于把它算出来，并且我们可以看到每一个疾病跟其他疾病的真正的数据，也可以看得到，这是个静态的图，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大大小小都有，最大这颗465.9，这个就是上呼吸道感染，当然在我们这个里面点一下可以看到，大家可能看不到，这位写出上呼吸道感染，还有跟他比较接近的疾病跟他比较远离的疾病是什么，那所以呢，我们就在看到底这跟我们以前所理解的事情不一样，比如说，上呼吸道感染呢距离它比较近的病到底是什么？不同颜色表示不同的疾病，肚子痛，肠胃炎，所以我们就想到是不是常常感冒都有所谓肠胃型感冒，有没有？所以有人感冒的表现反而是拉肚子，当然我们知道感冒一定有一些其他的症状，所以这个可能都是病毒引起，这些事情可能都跟病毒有关联，这个就是刚刚那三个疾病，那中间当然还有很多小小大大的疾病，这个可以花一些时间呢去判断。好，那再另外一个例子，刚刚看的这个是急性病，那我们看看慢性病有没有这样的一个特征，比如说我们拉到这个疾病呢，是这个高血压，这个是肾脏慢性肾衰竭，这个是糖尿病，等一下哈，这个是250是糖尿病，这是高血压，这是慢性肾衰竭，就是肾脏病，这个呢是青光眼，这个白内障，这是白内障，
那这些病呢，它的关联呢，其实一问肾脏科就很明显。哦，那我的一个朋友呢，才告诉我，来洗肾的病人有一半都是糖尿病引起的。哦，那他糖尿病跟高血压常常在一起。还有呢，洗肾的病人80%都有高血压。哦，那么这些人呢，最后呢，也都糖尿病也容易影响到这个所谓的白内障。哦，所以呢，另外呢，有什么病跟别人不在一起？比如说295，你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很寂寞的病，哦，它床旁边什么都没有，好像掉在黑洞里的一个星球。哦，这个是精神分裂，哦，这个病叫精神分裂，是真的也很寂寞了。哦，那他就我们就在想说，哎，有些人说精神分裂跟癌症呢，是精神分裂的人不容易得癌症。哦，那这个我们就去看，哎，果然离很远，精神分裂跟这个癌症真的离得很远。这个是一个乳癌，因为我们这是目前看的是女性30岁到40岁，40到49岁的女性，确实距离是很远。那好像也跟这种想法是接近。你看这个是宇宙在这里，疾病的宇宙在这里，他们两个的都是一个很离群所居的病，但是两个也距离的又非常的远。这个是一个我们觉得比较好奇的。好，所以呢，假使呢我们把这个疾病呢分成年龄来看，那我现在因为时间有限，我们只看女性就好。女性当然是比较重要，比男性重要。那这个我们是看，比如说女性0到9岁，最年轻的这一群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小婴儿呢，大部分都是绿色，这个呼吸疾病，呼吸系统疾病。那小婴儿总是一下肺炎，一下咳嗽，一下怎么样。那么到了稍微长大10岁到19岁，好像呼吸道疾病就没有那么多了，又跑出一些，皮肤啦、消化啦，那一点点这个泌尿生殖的疾病跑出来，这是粉红色。到了29岁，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泌尿生殖疾病呢，显然的，越来越多，那这个皮肤病啊、青春痘啦，什么也都来了，骨骼肌肉的疾病会稍微运动伤害啦，什么，年轻人，好，到了这个中年呢，30到39岁呢。当然呼吸道疾病还是很多，可是呢渐渐混进了神经系统跟感觉器官的疾病，然后泌尿消化泌尿跟生殖的越来越多。到了40到49岁的女性呢，大概泌尿生殖它算是比较讨厌的，它主要的一个疾病，那呼吸就显然少很多的。那骨骼肌肉还是开始腰酸背痛越来越多了，就跑出来。那么50到59岁呢，大家可以看到也是一样，骨骼肌肉变成慢慢越来越多，变成是一个重要的疾病。那生殖消化，生殖跟泌尿就没那么多，生殖泌尿到60、69岁就慢慢就没有了，以骨骼肌肉疾病变成主要的疾病。70、79岁是差不多骨骼肌肉，然后混点呼吸道的疾病。那循环系统疾病开始出现，心脏病啦、高血压的这些并发症开始来。好，到80到89岁，这算已经是蛮年纪蛮大了，所以所有的疾病已经都是很均匀的，大概各种病都有一点。然后到这已经是人类级，90到100岁，大概就所有病都是稀稀疏疏的，因为到了人类级，大概看病的机会也不那么多了，但人口数量也减少了很多，所以大概就是看起来是比较稀疏。好，所以呢，我们发现呢，好像呢，经过我们这样的一个计算，我们真正可以看到一点疾病的这个宇宙。那 again 在仰望星空发现啊，天上还是有很多的星星。那人类的疾病呢，还是一样那么多。那到底有多少呢？其实我们还是没有一个很好的答案。不过我们慢慢呢，有一个基础来探索这个人类的疾病的宇宙。那到底呢，他们之间的关联性是怎么样呢？大家大概都认为下一个阶段、下一个世纪呢，最重要就是怎么把基因体的资料跟表现体的资料能够做一个结合。那这个大概是全世界现在研发呢最热门的题目，怎么把基因体、表现体结合呢，真正了解呢疾病的本质，然后能够对这个疾病呢，做出有效的治疗跟控制。不过呢，每次看到这个星空，我还是觉得很好奇，那这个自然界真的是非常的奇妙。这个研究呢是由这两位是我的研究生，雪碧尔这个跟 Alex 呢，他们都是外国研究生，PhD 那这位已经毕业了，这位即将要毕业。那一位 Max 呢是从澳洲的 University of New South Wales， 那还有一位 Rustin 是新加坡的一位研究人员。
他们的协助才有今天的这个研究成果。那我就报到这边，谢谢大家。